他们到底想怎样？你不要管，大龟，你不要管啊！我能不管吗？我能够置身事外吗？他们现在已经能够找到我家了，你觉得他们会这样就算了吗？不管他们要做什么，你都不要管。带着海星跟阿妈搬家，离我远一点。放屁！我说真的，你他妈年纪剩下的爸爸，你可不可以学着做一个好爸爸？整件事情都是我引起的，害你没有海玉也是我，害小星星没有妈妈也是我。你让我赎罪好不好？你让我心里好过一点好不好？我他妈的不想再当乌龟啊！你让我当英雄好不好？就一次，就一次，不想再欠你了，我不想再对不起你，我不想。我好恨我自己，是我毁了你的幸福。我好恨我自己，这七年来我没有一天不恨我自己。要不是因为我，你不会轮到今天，都是我不好。你胡说。要不是你，我早就撑不了今天了。你是我兄弟，你知不知道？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们都要在一起。要在一起。星河，其实我好怕。我好怕，别怕，有我在。